孩子？一个。我就是想要一个就完事儿了。按咱说在这个地方人口比较多一点，你现在发展的，按讲话这么说吧，都干那啥了，都有钱了，上别地方去干了。都剩老头老太太，是吗？老的老，小的小，是吗？那有什么解决办法？这玩意儿咱不懂，这玩意儿是国家那个政府的事儿。可以的话，你们想有几个孩子？可以的话，一个、一两个、一两个。为什么那么少？没有什么精力抚养太多嘛。一个够了吗？够了。是吗？所以有机会的话，你们不想有更多吗？不想要了，不想要更多，养不起。现在就养这一个就已经很吃力了，所以总想把自己的精力可能用在这一个孩子身上能好一些。如果要是分散的话，就总觉得好像哎呀这个没照顾好，那个没照顾好。原来就是主要是劳动力，主要是解决家里的劳动力样。现在就是说，国家发展的也好了，人民生活水平上来了。